受风吹娘，下午好。嗨，绿绿姑娘，如此传统的喝水造型，实在是不适合追赶潮流的你呀。来。 谢谢。不过还是请你移开你色眯眯的眼神，我对猴子没兴趣。绿姑娘，你把自己的心束缚得太紧了。来，我给你看一看。哎呀，你命里缺一样东西啊！缺什么？我。 你对，我就像这微不足道的鲜花，因为你而变得光彩夺目，而你因为带上了它，显得更加的妩媚动人。别这么凶啊！为什么对于男人的殷勤有那么排斥呢？是不是因为你从来没有感受过我们雄性荷尔蒙的刺激啊？怎么样，说到我内心深处了吧？对。 没错，就是这样。虽然你身材不好，长相一般，皮肤又差，但你毕竟是一个女人啊。要想拥有爱情，就要温柔一点，听话一点。噔噔噔噔，来，让我带你感受风吹芦苇的声音，夕阳的余温。然后我们再聊一聊结盟的事情。结盟？对呀，我们。 双宿双飞，找一个清静之地，谈谈情，说说爱，搞搞事情嘛。那大师怎么办？那只死苍蝇啊，让它哪凉快哪待着去。就算它在世界的中心呼唤我，我们也装作听不见。原来你想拉拢我，你这个无情无义的臭猴子，去死吧！ 哎呀，拒绝就拒绝嘛，这么残暴干嘛呀？悟空啊，悟空，小绿啊，你是不是生气？不要生气呀，生气的话皮肤会不好啊。大师，你知道他想暗杀你啊？ 贫僧死不足惜呀！只要他迷途知返，那就是善莫大焉。真受不了，跟一个傻瓜说话，分分钟都想捅死自己。不要自寻短见。来，悟空，听话，乖。干嘛？起来。小绿啊，只要人人都献出一点爱，世界将变成美好的明天。 小伙伴初次见面有一些不和谐，并不是因为傲慢与偏见。不如我们搞音乐，音乐不分国度，不分种族，不分男女，可以跨越一切。你是想糟蹋音乐还是糟蹋我？ 悟空啊，为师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音乐虽然好玩，但是不可以太投入。所谓乐极生悲，物极必反。大师，他这个人不懂音乐，所以时而靠谱，时而不着调。悟空啊，为师不求你五音俱全，但是只希望你和小绿能够成为朋友。苍蝇，蛤蟆。 麻烦你们两个人类的好朋友离我远一点，这次我真的受伤了。没想到这只苍蝇不死，还多了一只蛤蟆。这只蛤蟆肯定爱上这只苍蝇了。嗯，我怎么忘了？蛤
蛤蟆、苍蝇天生一对呀、怪不得拒绝我的求爱，简直眼光差的爆啊！不行，得赶紧找一个帮手，捏死这只苍蝇，这样我才能获得重生。老板你好，不知道可不可以用我这只珍贵的鞋作为抵押？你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面吃啊？老板啊，不如这样啊，我让我们家小绿帮你赶苍蝇，你给我们一些面吃，好不好？大师，你怎么能坑队友呢？看美女赶苍蝇，也是一道好风景呢。谢谢老板啊，小绿啊，你要知道，苍蝇呢，它也是食物链的一部分。但是呢，你在赶它们的时候啊，要怀着一颗慈悲的心，为了维持生态平衡，要给它们一个好的归宿。小绿啊，你是不是不开心啊？不要不开心啊，抓苍蝇也是一种修行啊。悟空的社交能力真的很强啊！出门在外能交朋友，也是一项技能。正所谓千里难寻是朋友，朋友多了路好走。我跟你说啊，遇见我们可是你的福分，我们可是要去积雷山拜见牛魔王的。对呀，哇，积雷山牛魔王啊！对呀，哎呀，我都忍不住作诗一首了。吼声响震山神怕，行动威风恶鬼慌。四海有名春会士，西方大力号魔王。好啊，这诗做得好啊！哎，不过人家那么厉害啊，你们两个去干嘛呀？人家会见你们吗？我给他带去了宝物，他自然要奉我们为上客了。宝物，进来。哦。老板啊，你真是个好人啊，天天让人白吃白喝呀。哪有的是？现如今世道不好，挣钱难呐。今日啊，你我有缘，我也想跟你行个善。一个和尚带着一只宠物，多好玩啊，是吧？因此呢，我想给你一个小小的建议，不知道你听不听？但说无妨。你让那个和尚帮你擦盘子，让那个宠物呢给你当吉祥物，这样的免费广告可不是天天有哦。大师，如今你饱餐一顿，你就给我帮帮忙吧。洗完了这些盘子，我再给你一碗面。哎，那只猴子呢？哦，那只猴子已经走远了啊！你们就安安心心的给我招揽一天生意吧啊！小绿姑娘，麻烦你这个吉祥物当得可爱一些哟，不要吓坏了小孩子。哎呀，小绿啊，你听我说，这一切呢都是最好的安排。我吃了他的面，帮他刷碗，也是很符合逻辑的。吃完就走，那和山贼又有什么区别呢？来听话，和我一起刷碗。小哥，看你的。哦，真不错。有请下一位佳丽，这位佳丽是来自黑竹沟的，芳龄22，三围36、24、36，专长调酒。
哇，还可以啊！男儿本色食色性也呀。这个柠檬跟我一样都是性情中人。你谁啊？啊，我呀，在下乃是情天大圣孙悟空。你们大王恭贺你来了。这位佳丽是来自罗布泊，芳龄21，三围332133，学历不详。这位佳丽是来自罗兹威仪，芳龄21，三围342834，学历小学，专长现代舞，必杀技夺命勾魂闪电眼。这个好啊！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兔兔。兔兔，这么好听的名字。兔兔，你过来。兔兔，你好美啊！你好 man 呢，大王。我还有一特长，我会掏耳朵，你要不要试试啊？好，兔兔。